好，进入晚间10点，赶快带您来关心的就是康瑞台风的最新动态了。想要请教气象主播慧仙，就是暴风圈何时呢会登陆呢，以及相关的一些最新动态。好，没错，我们来看到康瑞台风的最新一报的是，它离台湾越来越接近之外，暴风圈就在刚刚9点钟的时候已经触陆了，就是在恒春半岛的地区。我们来看到，目前来说，距离鹅銮鼻东南东方大概有300公里，所以它持续的在逼近我们之外，预估在明天的中午时间傍晚就会抵达到了登陆，来在华东地方来登陆。那么来看到目前呢，它持续往西北方向移动，速度是每小时21转25公里，风速同样维持每秒53公尺，是相当于16级风，阵风也有每秒65公尺。暴风半径呢，7级风来到320公里。那么您会看到，在过去3个小时来说，它持续的都在增强增胖之外，速度也没有变慢，而且暴风圈现在先碰触到了恒春半岛，接下来包含台东、屏东也是下一个会碰触到的地方。那么刚刚提到了，在明天中午前后，它就会逐渐的登陆，从花东一带登陆之外，我们也来看到整体的这个时程。那么目前来说，暴风圈已经触陆了，明天登陆，再来到了礼拜4晚间的时候，中心就会逐渐的出海。不过现在到底从哪一边出海呢？当然都还没有一个确定。不过大概就是在从西半部的沿海地方出海之后，抵达到了台湾海峡，渐渐的就来北转，慢慢的就会脱离暴风圈，以及整体的近海还有陆地的威胁也会越来越小。我们也来看到的是，在今天整体的降雨状况来说，包含了在白天的时候，主要还是东北季风的影响，所以在迎风面地区逐渐的都有雨势。那么我们看到，从29号到今天的21点为止，在北市士林区，也就是擎天岗，累积雨量已经突破了400毫米，而且持续的在增加当中。那么要提醒您的就是，在北东地区，今天来说雨势还会越晚就会越大，而且达到了豪雨等级，特别是宜兰以及花莲的山区，雨势都会更加的明显。再把时间交还给林贤。好，慧仙继续要请教您，就是康瑞呢，气象专家都说是近20年来暴风半径最大的台风，那么这个部分可不可以再带我们更详细了解呢？好，没错，我们刚刚提到说它的暴风半径呢，目前已经来到了7级风暴风半径，有320公里，会不会再继续增强变成350公里呢？我们说它自今年来讲呢是非常胖的一个台风，而且暴风半径也很大，主要就是因为其实原本它在这个低压环流的时候，它就已经是一个蛮大的台风了，所以慢慢的持续的环境上都有利于它的发展之外，持续增强，所以您就会看到它持续的都在变大变胖当中。那么还要来跟您说的是，这样的状况其实在上一次350就是在1996年的赫伯台风，那么会不会挑战呢？现在当然都还有机会。至于很多人说它是西北太平洋的这个挑战风王，那就要来看的是近中心的风速了。刚提到说它达到了53公尺，不过上一个台风山陀尔台风近中心来到了每秒是55公尺，而再更强一点则是摩羯台风，是在之前的时候达到了每秒58公尺。不过不管它到底近风心风速怎么样，就是非常的强。所以我们刚刚就提到的是雨量方面，今天以外，从明天开始还会再更加的增加，尤其看到全台湾都会有雨，而且东半部地区首当其冲，也就是呢会达到豪雨，甚至大豪雨、超大豪雨都有机会。那么另外看到是北部地区以及在南部地区，同样的也都有雨之外，中南部地区的雨势则是得等到在明天晚间开始，台风逐渐过山之后，台风整个环境上吹西南风，所以处于在一个迎风面，所以中南部地区越晚的时间，在明天也会出现的局部性的大雨，特别是山区要多加留意。到了礼拜5之后的上半天，整个雨势风势就会逐渐的减少了，但还是会有雨，一直到礼拜6、礼拜天各地的雨区才会逐渐的趋缓。那么整体来说，我们看到整体的雨量预测了，从29号到1号的24点来讲，尤其留意就是在宜兰的山区和花莲山区达到了1200的毫米，而且这雨势来说，目前的预估还有可能会再更加的强劲。而在北市的地方呢，
也看到山区有800毫米，而桃竹苗也有500毫米，就是因为这一次的台风真的是非常的强之外，最后带您来看到浪高的部分。目前来说，在台东的地区，还有在新北龙洞、宜兰、苏澳、花莲，通通都测到了3米以上的浪高，台东也有4米以上。提醒您，明天的时候在东半部的沿海可能达到10米以上的浪高，而兰屿呢也可能再更高一些些。整个沿海地区来说，都会是非常的强风、豪雨之外，浪高都要多加留意，海边活动就不要去了。再把时间交还给林倩。